曹植與楊德祖書。夕白，數日不見，思字為勞，想同志也。卜少小，好為文章，佚自於今20有5年矣。現今世作者，可略而言也。昔仲孫獨步於漢南，孔將鷹揚於河朔，衛長闡明於青土，公幹振藻於海隅，德練發迹於此危。足下高士於上京，當辭之時，人人自為握靈蛇之誅，家家自為抱荊山之玉。吳王於是設天網以該之，遁八侖以掩之。今昔雜之過矣。然此數子，猶復不能非牽絕迹，一舉千里。以孔將之才，不限於辭賦，而多自謂能與司馬長卿同風。皮畫賦不成，反為狗也。前書嘲之，反作論成道卜讚其文。夫終其不失聽，於今稱之。吾亦不能妄嘆者，謂後世之恥辱也。世人之著述，不能無病。卜尚好人譏彈其文，有不善者，應時改訂。昔丁敬禮常作小文，使卜潤飾之。卜自以才不過約人，辭不為也。敬禮謂卜：卿何所疑難？文之佳惡，吾自得之。後世誰相知定吾文者耶？吾常嘆此達言，以為美談。昔李夫之文辭，與人通流。至於祭春秋，游夏之圖，乃不能措一詞。過此以言不病者，吾未之見也。蓋有南魏之庸，乃可以論其蜀緩；有龍泉之利，乃可以以其斷割。劉貴水才不能抵於作者，而好抵賀文章，幾隻利病。昔田霸毀五帝，罪三皇，使五霸於稷下。一旦以服千人，老練一說，使終身盜口。劉生之辯，未若田氏。今之仲練，求之不難，可無惜乎？人各有好尚，難採孫維之放，眾人所好。而海畔有逐囚之夫，咸持六經之法，眾人所共樂。而墨翟有非志之論，豈可同哉？今往卜少小所著詞賦一通相與，夫皆談學說，必有可採。激怨之歌，有形風雅，匹夫之詩，未宜輕棄也。詞賦小道，故未足以漁揚大義，彰示來世也。昔楊子云：先朝執戟之臣矣，猶稱壯夫不為也。吾雖德薄，蔚為范侯，猶庶幾祿歷上國，留為下民。建永世之業，留金石之功，豈徒以翰墨為勳績，詞賦為君子哉？若吾知未果，吾道不行，則將採書官之實錄，辨士族之得失，
定人義之聰，成一家之言。雖未能藏之於名山，將宜傳之於同好。非要之酷手，豈今日之論乎？其言之不慚，此謂自知之我也。明造相迎，書不盡壞，直白。